大家好，欢迎来到独处咖啡屋，和你一起了解生活，享受美好的独处时光。今天这期咖啡屋要讲的内容是：女人到了中年，身上出现这些廉价行为，早丢早贵气。希望你喜欢，订阅支持。林语堂曾说，生活所需的一切，不贵豪华，贵简洁；不贵富丽，贵高雅；不贵昂贵，贵合适。一个女性真正的贵气，并非体现在她拥有多少财富或物质，而是在于她能否为生活做减法。这种减法不仅仅是物质层面的断舍离，更是一种精神上的简化和提炼。对于那些只会带来悲伤，让自己卑微，降低自我价值的人和事，无论多么难以割舍，都应当坚决地将其剔除出自己的生活。生活中有3样东西会让你显得廉价，早丢早贵气。1. 不修边幅的颓废。穿搭和气质是一个女人最无声的名片。作家梁爽曾说，一个女人是否爱打扮，打扮得好不好看，是她价值喜好、生活方式、性格教养、审美品味的外延。你甚至能从她的打扮看出她目前的生活状态和理想生活愿景。一个女人的自然装扮背后，往往透露出她的饮食习惯、运动规律和心态调整，以及对时尚搭配的细致研究。真正的打扮不在于穿昂贵的服装，带名牌包包或佩戴昂贵的饰品，选择适合自己的服饰，保持整洁的外表，才是最吸引人的装扮。我们常说，内在的美比外在的美更为重要，但在现实中，如果我们不注重自己的形象，不努力经营自己，那么可能就会失去让别人进一步了解我们的机会，也就不会有后续的故事。生活对待我们的方式，往往是我们对待生活的态度的反应。只有当我们不放弃对自我形象的追求，我们才能为自己创造更多的机遇。2. 无用的社交。生活的减法中说到，断舍离其实并不是要去除掉所有欲望，而是要直视自己最真实的欲望，认识到自己真需要什么，并且全力以赴断掉外界物质上、人际上的各种干扰。我们这一生会遇到形形色色的人，但并非所有的相遇都值得我们投入心力去维系。真正的朋友，哪怕只是寥寥几个，他们的存在也比那些成群结队却虚伪的朋友要珍贵得多。经历一次挫折，你就会明白，那些在顺境时围绕在你身边的人，在逆境时却消失得无影无踪。生病时，你会发现，除了家人和几个真心的朋友，其他人都在刻意回避你。我们的精力是有限的，我们要学会珍惜那些真正值得珍惜的人和事，勇敢地放弃那些无关紧要的，把那些无关紧要的人从生命中请出去，这样我们才能有空间去拥抱那些真正懂你的知己，去感受这个世界的广阔与美好。把那些本该用来维护表面关系的时间，转而投入到自我提升上，你会发现生活变得更加轻松和快乐。3. 不值得的感情。张爱玲在写给胡兰成的信上说道，遇到你，我变得很低很低，低到尘埃里，但我心里是喜欢的，从尘埃里开出花来。试图讨好一个对你没有感情的人，你最终会明白，即便你谦卑得如同尘土，也只会让自己变得微不足道，对方反而可能更加轻视你的存在。许多女人在爱情中放下了自己的尊严，把对方视为自己生活的全部。只要男人愿意留在自己身边，他们甚至愿意按照男人的喜好来改变自己。但是真正值得你付出真心的人，是不会愿意看到你卑微的样子的。对于那些不爱你的人，即使你能上的厅堂下的厨房，事业有成，集万千优点于一身，但只要你为了爱情失去了自我，你就永远在感情中处于弱势。问题不在于你不够出色，而是你盲目地放弃了自我价值的底线。只有学会放手，才能为自己腾出空间，去迎接一个更美好的自己。
人生本就是一边清零一边拥有的过程。当一些人和事办到我们无法轻松前行的时候，要学会给生活做减法，扔掉多余的杂七杂八，减掉冗余的枝枝万万，更加专注提升自己，才能越活越贵气。中年女人摆脱廉价感，一定不做以下5件蠢事。第一，不独立。王小波有句很经典的话，独立是人生的底色，没有它，一切都显得苍白无力。对于中年女人来说，保持独立至关重要。这种独立不仅包括经济上的自主，还包括精神上的自立。经济上的独立意味着我们能够自给自足，不需依赖他人；而精神上的独立，我们则能够独立思考，有自己的观点，不会轻易被他人左右。有些女人为了家庭牺牲自己的职业生涯，完全依靠伴侣。虽然这种牺牲在某种程度上是对家庭的贡献，但这也会导致她们逐渐丧失自我，陷入廉价感。第二，没有自我价值。女人到了中年，我们的人生充满智慧与力量，是社会中不可替代的角色。我们的价值不应仅限于家庭，我们还有很多的价值可以在社会的广阔天地中展现。有些女人将家庭视为自己的天地，倾注了无数心血在抚养孩子、照顾家人上，这是她们的骄傲，也是她们的贡献。然而，除了家庭，我们还有更多潜能等待发掘。我们可以凭借自己的专业技能，在职场上大放异彩，也可以在社区中成为引领者，用我们的智慧和热情影响他人，传递正能量。第三，缺乏自信。中年女人一定要自信，这份自信是通往成功的金钥匙。只有自信，我们才能勇敢地迎接生活中的每一个挑战，才能在逆境中展现出坚韧不拔的精神。有些中年女人可能会因为年龄的问题，对自己的能力产生疑虑，这会使得她们在面对挑战时显得有些畏缩。这种不自信不只显得自己廉价，还会让我们错失展现魅力的好机会。所以，中年女人一定要信自己，看到自己的价值。就算碰到难题，也得保持乐观，相信自己，相信什么难关都能闯过去。第四，喜欢占小便宜。有句老话说，占小便宜的人终究会吃大亏。中年女人如果喜欢占小便宜，格局就小了，就自然会导致廉价感的滋生，这样彰显自己的口味会很低廉。在人际关系和事业发展中，正直和诚信至关重要。中年女人不应该沉溺于小恩小惠，追求蝇头小利是一种目光短浅的做法，它或许能让人一时受益，但长期来看，这种做法会损害个人的信誉，影响自己的形象。比如，有些女人在购物时总是热衷于寻找打折商品，或者在公共场合占用他人的空间。这些行为虽然看起来微不足道，但实际上却是一种对他人的不尊重，也是对自己的不尊重。第五，物质至上，虚荣心爆棚。物质确实是生活的根基，但绝非生活的全部。过分沉迷于物质的追求，只会让人陷入永无止境的欲望漩涡，永远难以获得内心的平静与满足。虚荣心这个短视的心态，驱使人们过分关注外在的表象，却忽略了内在价值的培养。有些中年女人过分迷恋那些昂贵的名牌商品，或者过分在意自己的外表。这样的行为虽然能为我们带来短暂的快乐，但长远来看，对我们的生活质量并没有实质性的提升。吕凯特有言，虚荣心是最易得到满足的欲望，也是最难摆脱的毛病。女人到了中年，应当摆脱物质至上的迷思，追求内在的品质。过度的虚荣心只会让廉价感更为明显。女人应该随着年龄的增长不断升值，而不是让自己掉价。所谓的廉价感，不仅仅是外在的随便和凑合，
更是一种内在自我价值的缺失。比如，当你取悦他人而委屈自己，为了追逐潮流而迷失自我，为了走捷径而放弃自己的原则等等，你就会开始发现自己越来越没有自信，越来越觉得自己不值钱。这个社会越是浮躁，我们越是应该保持自己的价值感，不让自己掉价。特别是不管别人如何看待你，你一定要认可自己的价值，觉得自己配得上世间的一切美好。因为你心中的不配得感，在阻止你真正爱自己。曾经有人问，低配的感是什么？他说，小时候总觉得那些成绩优异的人比我更配得上爱和关注，每当我在学习上努力，得到老师的表扬，心里就会感到不安，仿佛优秀不是我应该有的标签。长大后，在工作中，我总是习惯性地把别人的需求放在首位，当受到赞扬时，我感到局促不安，甚至会下意识地找出自己的不足来反驳对方的夸奖。面对一个极好的项目机会，我却认为自己只是个平凡的小职员，无法胜任如此出色的机遇。当我看到自己心仪却昂贵的物品时，脑海里第一个念头总是放弃。即便快要达到理想的体重，我也会突然觉得那样的身材不属于我，于是选择放弃。在旅行时，我总是挑选性价比高的目的地，而不是追随自己真正向往的城市。他的潜意识里存在低配得感，他在无限妥协。为什么你不敢成功？很多人说，明明有很多转折点，可以凭努力上一个台阶，但都被自己搞砸了。你盼望好事发生，但有时当好事真的发生在自己身上，你却不敢拥有。小到一件漂亮的衣服，大到一个理想的爱人，一个梦寐以求的人生机会。其实，当遇到挫折或承受压力时，你也许会认为自己无能、不够好、愚蠢，对自己不满意。但如果没有应激源，一个人却也常常出现这些想法，并用这些词来定义自己，认为自己配不上美好，觉得自己没用，不值得被爱或者爱人，是个失败者。那么就可能是低配的感的一员。弄清楚什么是低配的感，首先我们要明白配的感是什么。在心理学中，配的感指的是一个人内心深处的信念，认为自己有权利获得某些东西。我们每个人都有一个自我形象，这是我们如何评价自己，如何确定自己作为人的价值的方式。这种自我认知是我们对自己状态的一种客观描述，它是我们核心信念的一部分，通常以一种陈述的形式存在，例如我是什么样的人，或我应该得到什么。然而，这些只是我们个人的观点，并非绝对的真相。我们根据自己的经历来形成这些信念，如果这些经历大多是负面的，那么我们的自我评价也可能倾向于负面。低配的感就是这种负面自我信念的体现，它是由我们过去的经验所塑造的，往往在我们还是孩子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形成。在我们成长的过程中，父母对我们的接受程度往往决定了我们对自己的接受程度。因此，低配得感可能在童年时期就已经扎根，影响着我们成年后的自我价值感。美国心理学会会长、积极心理学之父马丁·塞利格曼写过一本书《活出乐观的自己》。这本书给我印象最为深刻的是这样的一个概念：你对身边事物的解释风格，也就是你怎么看待这件事情，决定了你是一个乐观的人还是一个悲观的人。不同的解释风格导致了乐观和悲观的重大区别。乐观的人倾向于把好事看作是持久的、普遍的、与自己紧密相关的，而把坏事归咎于一时的、特定的外部因素。相反，悲观的人面对挫折时，会认为自己永远无法摆脱困境，认为问题出在自己身上。举个例子，如果一个悲观的人数学考试成绩不理想，他会认为自己根本不是学习的料，
或者觉得自己太笨了。而一个乐观的人则可能会觉得这次考试没发挥好，是因为试卷难度大，或者自己那天状态不佳。这种看待问题的方式，也是后来流行的成长性思维的理论基础。在成长的道路上，如果周围充满了批评的声音，比如父母总是强调只有拿到满分，才能赢得他们的爱和奖励，即便孩子取得了满意的成绩，父母的夸奖也总是轻描淡写，紧接着便是别太得意，夸奖你几句不代表你就能自满，还得继续加油。这样的环境很容易让孩子的内心受到打击，时间一长，他们便开始习惯于用消极的眼光看待自己，童年的被拒绝感逐渐演变成自我批评的习惯，这就是所谓的痛苦的内化。这种痛苦的内化，其根源往往是在童年时期形成的，那时所培养出的悲观或乐观态度，会成为我们看待世界的基础。新的挑战和成功都会经过这个过滤器，最终形成一种根深蒂固的思维模式。随着时间的推移，这种模式会让人觉得自己不够优秀，不值得被爱，从而形成了一种信念：只有付出极大的努力，我才能获得他人的认可。这种低自我价值感会在生活的各个层面持续影响着我们的心理感受和行为举止。正如上面那位朋友说，长大后，当他收到别人的赞扬时，反而感到不自在，甚至怀疑对方的真诚。这是因为赞扬的体验超出了他的经验范围和自我认知，让他难以相信那份真诚。《人间失格》一书里有一句话：胆小鬼连幸福都会害怕，碰到棉花都会受伤。我们常常固执地坚持着内心深处对自己的看法，哪怕这种看法并不真实。有时候，为了维护这种自我认知，我们甚至会拒绝接受一些美好的事物。记得曾经在网上看到一个女孩的故事，她和一个非常出色的男生约会，男生对她也很好。然而，当她向朋友描述这段经历时，她不断地强调自己不应该对此抱有太大的期望，认为自己配不上对方，别人把他介绍给我，肯定是高估我了。这么优秀的人，肯定是个花花公子，对每个女生都这么好。你看，很多人就是这样，紧紧抓住自己的就有信念，不敢迈出一步，去接受任何可能超越这些信念的东西。心理学家告诉我们，自我归因是一种适应性的心理机制。通过将问题归咎于自己，我们贬低自己，伤害自己，从而为那些完全随机的事件赋予意义，让它们重新变得可控。当这种自我归因不断被强化，一个我不够好的自我信念就这样在我们心中生根发芽。2. 如何打破低配的感呢？要想打破这个恶性循环，首先得明白，那些糟糕的往事并不是因为你不够优秀。实际上，我们总是觉得自己配不上美好的事物，这仅仅是因为我们内心深处的低自我价值感，以及你把那些事物美化了，甚至神化了。那些不愉快的经历不仅给我们带来了伤害，还让我们产生了一种可以控制的感觉。为了把这种不可控变得可控，我们往往会合理化这些经历，从而在伤害面前找到一种控制感。这种不断给自己打分，然后责备自己哪里做得不对的行为，就是自我归因，因为我不好，才会遇到这样的事情。实际上，我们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关于世界是怎样的，我们是怎样的基本认知。当这种认知与外界相吻合时，我们就会感到世界是有序的、可控的，每个人都能得到自己应得的东西。遇到不顺心的事，产生负面情绪是很自然的。理性情绪行为疗法认为，给自己打分的行为其实是非理性的，因为没有客观的标准来衡量一个人的价值，准确或真实的自我评价是不可能实现的。有时候，负面情绪之所以会变成一个问题，
是因为我们自己给它加上了一层羞耻感或自我攻击的滤镜。而心理学中所说的自我接纳，就是让你摘掉这层滤镜，了解自己，并在任何情况下都能接纳自己。另外，这种配得或不配得的本质，其实是一种比较。马斯洛的需求层次理论告诉我们，自尊需求位于人的需求层次的第4层，它反映了个体追求自我价值和尊重的内在渴望。如果一个人长期感到自己不配的，会伤害到自尊心，进而对心理健康和生活质量产生负面影响。在这样的对比中，会觉得别人光芒四射，而自己暗淡无光，从而产生一种不配得的感觉。人内心有2个评价自我价值的系统，一个是内在的，另一个是外在的。我们无法完全避免与他人比较，但关键在于掌握比较的度和内容。过度与他人比较，容易被外界评价所左右，导致焦虑和不安。而更多的关注自我，积极地发现并改进自己的不足，努力向前，这是内在价值评价系统在引导我们的人生。因此，比较的度应当是更多的依赖内在价值评价，减少对外在价值评价的依赖。说到配得感时，我们常常会提到低自尊，但低自尊并不是你不可改变的标签，它只是你在面对外界不确定性和选择时的一种应对策略。比如，当你遇到一个非常喜欢你的人，但你觉得自己身材不如对方，于是认为自己不配与之交往；或者当一个能力出众的人想要和你成为朋友，你却因为自己的经验不足而担心对方是在向下兼容。这些都是在用自己的短处去和别人的长处比较。这样的比较往往会让你感到自卑，而减少这种比较，更多的关注自己的成长和进步，才能真正提升你的配得感。一个相信自己配不上好东西的人，会想方设法去验证自己的信念。为此，你可以尝试用以下问题帮助自己找到你积极的方面，发掘你被埋没多时的优秀品质。你喜欢自己的哪些方面？你有什么才能及有过什么成就？曾经你面对并克服过什么挑战？其他人喜欢或欣赏你哪些方面？你有哪些自己所欣赏的他人身上的品质和行为？一个关心你的人会怎么评价你？准备一个优点记录本，随时随地记录自己的优点。在记录的时候，最好在对应的优点后面附上相应的例子。每当你感到沮丧、自责、自我否定时，可以拿出这个记录本翻一翻，看一看，就会发现我原来这么厉害，这么棒，从中获得支持和力量。很多时候，意识到坏经历不等于我不好，改变就发生于理解的那一刻。当我不好的信念开始松动，一些改变就会自然而然地发生，是获得配得感的开始。对于那些自尊心稍弱的人，尤其需要培养一种积极的心态。他们往往沉溺于忧伤之中，缺乏自我激励的力量，仿佛悲伤才是他们应有的归宿。在尝试新事物时，他们往往预设了失败的结局。相较于接受赞美和肯定，他们更容易接受并内化他人的负面看法。这种自我否定的循环，使得他们在真正渴望的事物面前犹豫不决，对表扬和鼓励也显得格格不入。《我必亲手重建我的生活》一书中有这样一段话：有10年的时间，我奔走在批发市场，1000块钱买几袋子衣服，一件也没法穿出街，但我就是改不了。最可怕的是，我不愿买任何一件稍微贵的东西。不都一样吗？你那么爱牌子，一定是一个虚荣的人。其实还是因为舍不得，太贵了。而且另一种潜意识是觉得不应该，我怎么能用这么好的东西呢？会掉的，会弄坏的，会闯祸的。我面对任何好的东西都有一种惴惴不安、忐忑无比的心情，老觉得这样的东西放在我这种粗人手里是暴殄天物。而且奇怪的是，
好东西在我这里的结果通常是会坏掉或者不见。后来我的心理医生分析说，因为你潜意识里就觉得自己配不上好的东西。这种低配的感不是因为你真的不配，而是因为童年时的某些经历，或者成长过程中遇到的不适宜的人际关系，这些都像是一面扭曲的镜子，映照出一个变形的自我形象。所以，别把本不属于你的责任揽到自己身上，也别把太多的精力消耗在关注自己的失败和痛苦上。那些没人喜欢我，我不如别人，我什么也不配得到的念头，只会让你的形象变得渺小，内心变得脆弱，能力变得微弱。至于那个配字，别把它理解为值得，而是把它看作匹配。许多美好的事物，并不是你不值得，可能只是不适合而已。如果你真心想要拥有，那就努力让自己变得适合。如果不想那么努力，那就去寻找真正适合你的东西。每一次自我否定的开始，都可能成为下一次自我否定的起点。每当压力和困难袭来，那些不安的声音就会在你心中回响。这些消极的想法会引导你创造出消极的结果。你会不断地怀疑自己，一步步失去独立的人格，因为你从一开始就不相信自己能够独立完成。通往强大内心的首要关卡，就是摒弃那些让你感到不安的声音，停止自我否定，学会分辨事实与感受，试着相信自己，通过不断的心理暗示，慢慢改变自我否定的习惯。面对机会和挑战时，不要急于拒绝，不要先入为主的预设失败，给自己更多的积极心理暗示，让一切事物向好的方向发展，甚至可以在心中树立一个目标，努力向它靠近，学习他的自信和勇气。愿有一天，无论是机会还是爱情，当他们向你奔来时，你可以打断那些下意识的回避动作，大大方方地迎接他们，心安理得地拥有那些你本就配得上的美好。好了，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或者看后有所醒悟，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欢迎留言和投稿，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遇见更好的自己。我们下期节目见。